được chung cư cũng là giàu rồi đó. Mua biệt thự à, cũng có khu biệt thự nhưng mà mắc lắm á.游客们现在我们游船右手方便是我们熟悉的珠江啤酒厂，它以啤酒业为主体，以啤酒配套和三江产业为辅助的大型现代化啤酒企业，是全国单产最大的啤酒酿造中心。珠江啤酒是全国三大啤酒品牌之一，在中国啤酒行业中享有“南有珠江”的美誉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圆筒建筑是经过烟囱改造成的。 装上了 LED 灯之后，映照在巨大的河面上，以小蓝腰。